姨，我今天要背一个唐诗，而且是有动作的。一，众鸟高飞尽，孤云独去闲。相看两不厌，只有敬亭山。二，雪满弓刀。三，花间一壶酒，独酌无相亲。举杯邀，对影成三人。归有故山秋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我的头发真软了，休息一下，待会儿再回来。